监察院所在地超过百年历史的西洋古典建筑也要接受消毒水洗礼，因为收发室有一人 PCR 阳性，一名公务车驾驶疑似确诊。不过监察委员七号依然召开记者会，其实都是轻症，不会因为这样就停止了很多的活动。监察院表示，确诊的收发室员工六号没有上班，不过一名公务车驾驶六号上班曾经载了一名监委，七号上午快筛阳性后，委员以及办公室同仁目前都居家上班。41位接触者快筛，其中有两位驾驶阳性。跟这两位同仁工作上有接触的部分，我们就先自行隔离。昨天已经是消毒，在相关的楼层。监察院长陈菊行程也照旧，监察院强调已经自行疫调，全面启动防疫应变作为，比现行规范更严格。同样是快筛阳性的，还有台北市议会的公务车司机，他的女友先确诊，但可传染期两人没有接触，因此没被框列。昨天是没有出车，所以他也没有跟艺人或助理接触到，同办公室的人员，进行那个快筛剂的快筛。那快筛的结果目前是都是阴性。台北市议会表示，快筛阳性的驾驶主要活动范围的地下二楼也都已经安排消毒作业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